乡亲继续来看，有一个中国的导游带团到意大利来游览，伫个机场发现到台湾、美国、日本的旅客拢会当使用快速通关，但是中国的游客却爱排队来过海关。伊录影甲传起的抖音，向中国的网友来问讲，安尼敢有算是歧视中国人呢？结果引发到网络热烈的讨论。其实话阁讲倒转来，咱台湾的护照是真好用哦。根据着上新的护照指数的排名，台湾免签证的国家甲地区有144个，排名第31名。若中国护照只有80个国家会当免签证，排名是第63名。飞了12个小时半，马上落地意大利。意大利海关怎么过？一个穿白衫的中国导游伫无人机翕影片，准备教这游客要安怎伫意大利过海关，结果一个落无人机发现一件代志，非真意外。说一个小发现啊，不知道算不算歧视啊？欧盟国家还有美国、日韩、加拿大，他们都是走快捷通道的啊。关键是中国台湾都有快捷通道，而中国人就放在其他国家。机场的电子看板有美国、日本、韩国等国家国旗，拢出现伫快速通关的名单，虽无出现中华民国国旗，抑阁出现 WTN 的英文。中国被列为需要排队来过海关的其他国家，会质疑讲这敢算是一种的歧视。影片传上网络，较无5天，有超过1000人留言，有网友加口说讲：你毋是免签过什么快捷通道，竟然甲出来都要尊重事实。大部分的中国网友认为伊少想爱国流量。台湾的护照真好用，依照一间顾问公司7月份公布的2023年护照的指数的排名，新加坡已经超过日本，变成世界上上强大的护照，会使免签到全世界192个国家地区。德国、意大利、西班牙并列第2，伫190个国家地区免签，若台湾会使免签去144个国家地区，排名第31名，中国敢若排63名。很多国家我们都有自动通关，那是因为我们的新版护照呢。有这样子的一个晶片护照的一个就是设计，那这个晶片护照呢，也符合很多国家的入境的一些辨识上面的需求。7月中，国内航空有台北布拉格直航，布拉格机场嘛开放自动查验通关系统。这个捷克是第9个提供台湾便捷服务的国家，和游客出入更加利便。Hello， 我是郑慧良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